Hello， 萨瓦迪卡，我是丁丁，今天在曼谷的西隆吃中餐。这家中餐厅的名字应该有80%以上的中国人都知道吧。永和豆浆在曼谷已经开了21年了，不得不承认，一看到他家的菜单啊，就令我这颗中国胃异常的兴奋。我觉得他家的东坡肉煮得还不够入味，但是葱油饼却异常的香脆，冰豆浆的用料十足，喝起来相当顺滑。孩子们喜欢的东坡肉必须打包一份回家。其实他家还有小笼包、饺子、锅贴、牛肉面、羊肉面，好多好多中餐，实在没有办法一口气点完所有的菜。建议你们一定要多约几个朋友一起来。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哦，其实每次吃饭都是牛奶糖买单的。我是丁丁，带你们多一个角度感受真实的泰国。